第一章：道可道，非常道；名可名，非常名。无名，天地之始；有名，万物之母。故常无欲，以观其妙；常有欲，以观其教。此两者同出而异名，同谓之玄。玄之又玄，众妙之门。第二章：天下皆知，美之为美，斯恶已；皆知善之为善，斯不善已。故有无相生，难易相成；长短相形，高下相倾；音声相和，前后相随。是以圣人处无为之事，行不言之教。万物作焉而不辞，生而不有，为而不恃，功成而不居。夫为不居，是以不去。第三章：不尚贤，使民不争；不贵难得之货，使民不为盗；不见可欲，使民心不乱。是以圣人之治，虚其心，实其腹，弱其志，强其骨，常使民无知无欲。使夫智者不敢为也。为无为，则无不治。第四章：道充而用之，果不盈。渊兮似万物之宗，错其锐，解其分，和其光，同其尘。湛兮似若存，吾不知谁之子，象帝之先。第五章：天地不仁，以万物为刍狗；圣人不仁，以百姓为刍狗。天地之间，其犹橐越乎？屈而不屈，动而愈出。多言属穷，不如守中。第六章：古神不死，是谓玄牝。玄牝之门，是谓天地之根。绵绵若存，用之不勤。第七章：天长地久。天地所以能长且久者，以其不自生，故能长生。是以圣人后其身而身先，外其身而身存，非以其无私也，故能成其私。第八章：上善若水，水善利万物而不争，处众人之所恶，故几于道。
居善地，心善渊，与善人，言善信，正善治，事善能，动善时。夫唯不争，故无尤。第九章，持而盈之，不如其已；追而锐之，不可长保。金玉满堂，莫之能守；富贵而骄，自遗其咎。功成名遂身退，天之道。十章，在营破抱衣，能无离乎？专气致柔，能婴儿乎？涤除玄览，能无疵乎？爱民治国，能无为乎？天门开阖，能为慈乎？明白四达，能无知乎？生之畜之，生而不有，为而不恃，长而不宰，是谓玄德。第十一章，三十辐共一毂，当其无，有车之用。山直以为器，当其无，有器之用。凿户有以为室，当其无，有室之用。故有之以为利，无之以为用。第十二章，五色令人目盲，五音令人耳聋，五味令人口爽，驰骋甜猎令人心发狂，难得之货令人行妨，是以圣人为父不为目，故去彼取此。第十三章，宠辱若惊，贵大患若身。何谓宠辱若惊？宠为上，辱为下，得之若惊，失之若惊，是谓宠辱若惊。何谓贵大患若身？吾所以有大患者，为吾有身；即吾无身，吾有何患？故贵以身为天下者，则可寄于天下；爱以身为天下者，乃可以托于天下。第十四章，视之不见，名曰夷；听之不闻，名曰希；博之不得，名曰微。此三者不可致诘，故混而为一。其上不矫，其下不昧。绳绳兮不可名，复归于无物。是谓无状之状，无物之象，是谓惚恍。
迎之不见其首，随之不见其后。执古之道，以御今之有。能知古始，是谓道纪。第十五章，古之善为事者，微妙玄通，深不可识。夫为不可识，故强为之容。玉兮若东涉川，游兮若未四邻，偃兮其若客，涣兮若冰之将逝，敦兮其若朴，旷兮其若谷，浑兮其若浊。孰能浊以止？静之徐清。孰能安以久？动之徐生。保此道者不欲盈，夫为不盈，故能必不心诚。第十六章，致虚极，守静笃，万物并作，无以观其复。夫物芸芸，各复归其根。归根曰静，静曰复命，复命曰常，知常曰明，不知常，妄作凶。知常容，容乃公，公乃王，王乃天，天乃道，道乃久，莫身不殆。第十七章，太上，下之有之，其次亲而誉之，其次畏之，其次侮之。信不足焉，有不信焉。由奚其贵言？功成事遂，百姓皆为我自然。第十八章，大道废，有仁义；智慧出，有大伟；六亲不和，有孝慈；国家混乱，有忠臣。第十九章，决胜气质，民力百倍；绝人弃义，民复孝慈；绝巧弃利，盗贼无有。此三者，以为文不足，故另有所属。见素抱朴，少思寡欲。第二十章，绝学无忧，为之与阿，相去几何？善之与恶，相去若何？人之所畏，不可不畏。荒兮其未央哉！众人兮兮，如享太牢，如春登台。我独泊兮其未兆，如婴儿之未孩。澄澄兮若无所归，众人皆有余，而我独
若愚，我愚人之心也哉，顿顿兮。俗人昭昭，我独若鲲，俗人察察，我独闷闷。呼吸若海，飘兮若无所止，众人皆有矣，而我独顽自鄙。我独异于人，而贵十名。第21章，孔德之容，为道是从，道之为物，为恍为惚，惚兮恍兮，其中有象，恍兮惚兮，其中有物，杳兮明兮，其中有精，其精甚真，其中有信。自古及今，其名不去，以阅众甫。吾何以知众甫之然哉？以此。第22章，曲则全，枉则直，洼则盈，敝则稀，少则得，多则惑。是以圣人抱一为天下事，不自见故名，不自是故彰，不自伐故有功，不自矜故长，夫唯不争，故天下莫能与之争。古之所谓曲则全者，岂虚言哉？成全而归之。第23章，七言自然，飘风不终朝，骤雨不终日，孰为此者？天地。天地尚不能久，而况于人乎？故从事于道者，道者同于道，德者同于德，师者同于师，同于道者，道亦乐得之；同于德者，德亦乐得之；同于师者，师亦乐得之。信不足焉，有不信焉。第24章，其者不立，化者不行，自见者不明，自是者不彰，自伐者不功，自矜者不长。其于道也，曰于时坠行，物或物之，故有道者不处。第25章，有物混成，先天地生，寂兮寥兮，独立而不改，周行而不殆，可以为天下母，吾不知其名，自知曰道。强为之名曰大，大曰是，是曰远。
远曰反，故道大，天大，地大，王亦大。狱中有四大，而王居其一焉。人法地，地法天，天法道，道法自然。第二十六章：重为轻根，静为躁君，是以圣人终日行不离辎重，虽有荣观，燕处超然，奈何万乘之主，而以身轻天下，轻则失臣，躁则失君。第二十七章：善行无辙迹，善言无瑕谪，善计不用筹策，善闭无关键而不可开，善结无绳约而不可解。是以圣人常善救人，故无弃人；常善救物，故无弃物。是谓袭明。故善人者，不善人之师；不善人者，善人之资。不贵其师，不爱其资，虽智大迷，是谓要妙。第二十八章：知其雄，守其雌，为天下溪。为天下溪，常德不离，复归于婴儿。知其白，守其黑，为天下士。为天下士，常德不特，复归于无极。知其荣，守其辱，为天下谷。为天下谷，常德乃足，复归于朴。朴散则为器，圣人用之则为官长，故大智不割。第二十九章：将欲取天下而为之，吾见其不得已。天下神器，不可为也。为者败之，执者失之。故物或行或随，或许或吹，或强或羸，或载或灰。是以圣人去甚，去奢，去泰。第三十章：以道左人主者，不以兵强天下，其势好还。师之所处，荆棘生焉，大军之后，必有凶年。善者果而已，不敢以取强。果而勿矜，果而勿伐，果而勿骄，果而不得已，果而勿强。勿壮则老，是谓不道，不道早已。第三十一章：夫
加冰者，不祥之气。物不物之，故有道者物处。君子居则贵左，用兵则贵右。冰者，不祥之气，非君子之气。不得已而用之，恬淡为上。胜而不美，而美之者，是乐杀人。夫乐杀人者，则不可以得志于天下矣。吉事上左，凶事上右。偏将军居左，上将军居右。言以丧礼处之，杀人之众多，以悲哀泣之；战胜，以丧礼处之。第三十二章：道常无名，朴虽小，天下不敢臣。侯王若能守之，万物将自宾。天地相合，以降甘露，民莫之令而自君。使智有名，名亦既有，夫亦将知止。知止所以不殆，辟道之在天下，由川谷之与江海。第三十三章：知人者智，自知者明。胜人者有力，自胜者强。知足者富，强行者有志。不失其所者久，死而不亡者寿。第三十四章：大道泛兮，其可左右。万物视之以生而不辞，功成而不名有。爱养万物而不为主，常无欲，可名于小。万物归焉而不为主，可名为大。是以圣人终不为大，故能成其大。第三十五章：执大象，天下往。往而不害，安平泰。乐于耳，过客止。道之出口，但乎其无味。视之不足见，听之不足闻，用之不可计。第三十六章：将欲息之，必固张之；将欲弱之，必固强之；将欲废之，必固兴之；将欲夺之，必固与之。是谓威名，柔弱胜刚强。鱼不可脱于渊，国之利器不可以示人。第三十七章：道常无为而无不为。侯王若能守之，万物将自化。化而欲作，吾将镇之
以无名之朴，无名之朴，夫亦将不欲。不欲以静，天下将自正。第三十八章，上德不德，是以有德；下德不失德，是以无德。上德无为而无以为，下德为之而有以为。上人为之而无以为，上义为之而有以为，上礼为之而莫之应，则攘臂而扔之。故失道而后德，失德而后仁，失仁而后义，失义而后礼。夫礼者，忠信之薄而乱之首；前识者，道之华而愚之始。是以大丈夫处其厚，不处其薄；处其实，不处其华。故去彼取此。第三十九章，昔之德一者，天德一以清，地德一以明，神德一以灵，古德一以盈，万物德一以生，侯王德一以为天下正。其治之，天无以清将孔烈，地无以明将孔发，神无以灵将孔歇，古无以盈将孔竭，万物无以生将孔灭，侯王无以贵高将孔绝。故贵必以贱为本，高必以下为基。是以侯王子称孤寡复古，此非以贱为本耶？非乎？故至数车无车，不欲碌碌无欲，落落如石。第四十章，反者道之动，弱者道之用。天下万物生于有，有生于无。第四十一章，上士闻道，勤而行之；中士闻道，若存若亡；下士闻道，大笑之。不笑不足以为道，故见言有之。明道若昧，进道若退，疑道若累。上德若谷，大白若辱；广德若不足，见德若偷，至真若愚，大方无余，大器晚成，大音希声，大象无形，道隐无名。夫为道，善待且成。第四十二章，道生一，一生二，二生三，
三生万物，万物负阴而抱阳，充气以为和。人之所恶，为孤寡不古，而王公以为称。故物或损之而益，或益之而损。人之所教，我亦教之。强梁者不得其死，吾将以为教父。第四十三章：天下之至柔，驰骋天下之至坚。吾有入于无间，吾是以知无为之有益，不言之教，无为之义，天下希及之。第四十四章：名与身孰轻，身与祸孰多，德与亡孰病，甚爱必大费，多讨必厚亡，知足不辱，知止不殆，何以长久。第四十五章：大成若缺，其用不弊；大盈若冲，其用不穷；大直若曲，大巧若拙；大辩若讷，燥胜寒，静胜热，清静为天下正。十六章：天下有道，却走马以粪；天下无道，戎马生于郊。罪莫大于可欲，祸莫大于不知足，咎莫大于欲得。故知足之足，常足矣。第四十七章：不出户以知天下，不窥牖以见天道。其出弥远，其知弥少。是以圣人不行而知，不见而明，不为而成。第四十八章：为学日益，为道日损，损之又损之，以至于无为。无为而无不为，取天下常以无事，及其有事，不足以取天下。第四十九章：圣人无常心，以百姓心为心。善者无善之，不善者无亦善之，得善。信者无信之，不信者无亦信之，得信。圣人在天下处处，为天下浑其心，百姓皆助其耳目，圣人皆孩之。第五十章：出生入死，
求生之后，盖闻善射生者，戮喜不欲自虎，入军不备甲兵，四无所投其脚，五无所措其爪，兵无所容其刃，夫何故？第五十一章，道生之，德畜之，物行之，事成之。是以万物莫不尊道而贵德。道之尊，德之贵，夫莫之命而常自然。故道生之，德畜之，长之育之，成之熟之，养之覆之。生而不有，为而不恃，长而不宰，是谓玄德。第五十二章，天下有始，以为天下母，既得其母，以知其子，既知其子，父守其母，莫身不殆。色其兑，闭其门，终身不勤；开其兑，记其事，终身不咎。见小曰明，手柔曰强，用其光，复归其明，无疑身殃，是谓习常。第五十三章，使我介然有之，行于大道，为师是谓。大道甚夷，而民好径，朝甚除，田甚芜，仓甚虚，夫文采，戴利剑，宴饮食，财货有余，是谓道夸，非道也哉。第五十四章，善见者不拔，善报者不脱，子孙祭祀不辍，修之于身，其德乃真，修之于家，其德乃余，修之于乡，其德乃长，修之于国，其德乃丰，修之于天下，其德乃普。故以身观身，以家观家，以乡观乡，以国观国，以天下观天下，吾何以知天下之然哉？以此。第五十五章，含德之后，比于赤子，独宠不恃，猛兽不惧，绝鸟不搏。轻柔而卧固，谓之轻骨之和而尊坐，精之至也。终日豪而不雅，何之至也？知和曰长，知长曰短，一声曰响，心使轻曰强。
第56章，知者不言，言者不知，色其兑，闭其门，错其锐，解其分，和其光，同其尘，是谓玄同。故不可得而亲，亦不可得而疏，不可得而利，亦不可得而害，不可得而贵，亦不可得而贱，故为天下贵。第57章，以正治国，以奇用兵，以无事取天下，吾何以知其然哉？以此。天下多忌讳而民弥贫，民多利器，国家滋昏，人多技巧，其物滋起，法物滋彰，盗贼多有。故圣人云，我无为而民自化，我好静而民自正，我无事而民自富，我无欲而民自苦。第58章，其政闷闷，其民淳淳，其政察察，其民缺缺。祸兮福之所倚，福兮祸之所伏，孰知其极？其无正，正复为奇，善复为妖。人之迷，其日固久，是以圣人方而不割，廉而不害，直而不肆，光而不耀。第59章，治人是天，莫若色，福为色，是谓早福。早福谓之重积德，重积德则无不克，无不克则莫知其极，莫知其极则可以有国，有国之母可以长久，是谓深根固蒂，长生久世之道。第60章，治大国，左烹小鲜，以道立天下，其鬼不神，非其鬼不神，其神不伤人，非其神不伤人，圣人亦不伤人。夫两不相伤，故德交归焉。第61章，大国者下流，天下之交，天下之替。天常以静生我，以静为下，故大国以下小国，则取小国，小国以下大国，则取大国，故国下以取，国下而取。大国不过欲见世人，小国不过欲知世人。夫两者各得其所。
第六十二章：道者，万物之奥，善人之宝，不善人之所宝。美言可以世，尊行可以加人。人之不善，何气之有？故立天子，制三公。虽有拱璧以先驷马，不如坐尽此道。古之所以贵此道者何？不曰求以得，有罪以免耶？故为天下贵。第六十三章：为无为，是无事，谓无畏。大小多少，抱怨以得。徒难于其易，为大于其细。天下难事，必作于易；天下大事，必作于细。是以圣人终不为大，故能成其大。夫轻诺必寡信，多易必多难。是以圣人由难之，故终无难矣。第六十四章：其安一池，其未兆一谋，其脆一破，其微一散。为之于未有，治之于未乱。合抱之木，生于毫末；九层之台，起于垒土。千里之行，始于足下。为者败之，执者失之。是以圣人无为，故无败；无执，故无失。民之从事，常于己成而败之。慎终如始，则无败事。是以圣人欲不欲，不贵难得之货。学不学，负众人之所过。以辅万物之自然，而不敢为。第六十五章：古之善为道者，是以圣人欲上民，必以其言下之；欲先民，必以其身后之。是以圣人处上而民不重，处前而民不害。是以天下乐推而不厌，以其不争，故天下之争。第六十七章：天下皆为我大，
似不孝，夫为大，故似不孝。若孝久矣，其细也夫。我有三宝，持而保之，一曰慈，二曰俭，三曰不敢为天下先。慈故能永，俭故能广，不敢为天下先，故能成器长。今舍其慈且勇，舍其俭且广，舍其厚且先，子矣。夫慈，以战则胜，以守则固，天将就之，以慈慰之。第六十八章：善为事者不武，善战者不怒，善胜敌者不与争，善用人者为之下。是谓不争之德，是谓用人之力，是谓配天，古之极。第六十九章：用兵有言，吾不敢为主而为客，不敢进寸而退尺，是谓行无形，攘无弊，争无敌，执无兵。或莫大于轻敌，轻敌既丧无保，故抗兵相加，哀者胜矣。第七十章：无言甚易知，甚易行，天下莫能知，莫能行。言有宗，事有君，夫为无知，是以不我知。知我者希，则我者贵，是以圣人披贺怀玉。第七十一章：知不知，上；不知之，病。夫为病病，是以不病。圣人不病，以其病病，是以不病。第七十二章：民不畏威，则大威至矣。无暇其所居，无厌其所生。夫为不厌，是以不厌，是以圣人自知不自见，自爱不自贵，故去彼取此。第七十三章：勇于敢则杀，勇于不敢则活。此两者，或利或害，天之所恶，孰知其故？是以圣人犹难知。天之道，不争而善胜，不言而善应，不召而自来，坦然而善谋。天网恢恢，疏而不失。第七十四章：民不畏死，奈
奈何以死去之？若使民常为死而为其者，吾得执而杀之，孰敢？常有厮杀者杀，夫待厮杀者杀，是谓待大将浊。夫待大将浊者，奚有不伤其手矣？第75章，民之饥，以其上十岁之多，是以饥；民之难治，以其上之有为，是以难治；民之轻死，以其求生之后，是以轻死。夫为无以生为者，是咸于贵生。第76章，人之生也柔弱，其死也坚强。万物草木之生也柔脆，其死也枯槁。故坚强者死之徒，柔弱者生之徒。是以兵强则不胜，木强则兵。强大处下，柔弱处上。第77章，天之道，其由张公乎？高者益之，下者举之，有余者损之，不足者补之。天之道，损有余而补不足，人之道则不然，损不足以奉有余，孰能有余以奉天下？唯有道者，是以圣人为而不恃，功成而不处，其不欲见贤。第78章，天下柔弱，莫过于水，而攻坚强者，莫之能胜。以其无以易之，柔之胜刚，弱之胜强，天下莫不知，莫能行。是以圣人云：受国之垢，是谓社稷主；受国之不祥，是谓天下亡。正言若反。何大愿，必有余愿，安可以为善？是以圣人执左契而不足于人，有得思弃，无得思彻。天道无亲，常以善人。第80章，小国寡民，使民有十百人之器而不用，使民重死而不远徙，虽有周瑜无所成之，虽有甲兵无所陈之，使民复结绳而用之，甘其食，美其服，安其居，乐其俗，邻国相望，鸡犬之声相闻，民至老死不相往来。
第81章：信言不美，美言不信，善者不辩，辩者不善，知者不博，博者不知，圣人不积，既以为人己欲有，己以与人己欲多。天之道，利而不害，圣人之道，为而不争。